高三那年，我的青梅爱上了校霸，他带她逃课，教她抽烟喝酒，让她的成绩一落千丈。我不忍心她堕落，在她父母询问时全盘托出。自此，她被父母严加看管。她和校霸相约私奔那晚，她被父母阻止，没能赴约，而校霸不幸死于意外。后来，我们在父母的撮合下结婚生子。车祸时，为了保护她和孩子，我被撞飞。意识消散的前一刻，她凑到我耳边：“女儿不是你的，我从没爱过你，和你结婚只是为了报复你。”在她怨恨的目光里，我咽下最后一口气。再睁眼，我回到了高三。校霸约她出去那天，李卓然、霍飞约我晚上和他一起出去玩。你说我要不要去？我怔怔地看着面前这张年轻俏丽的脸，突然意识到我重生了，重生在高三这年。见我发呆，七七在我眼前挥了挥手，抱怨道：“你怎么不说话啊？”七七是我的青梅，她是学跳舞的，走的是艺考这条路，身形纤瘦，气质出众，专业成绩拔尖。唯一的缺憾就是文化成绩太差了，而我是清北班的，以我的成绩985保底，冲刺清北。在他父母的请求下，我每周会抽出3个晚自习给他补课，助力他考上梦想的北京舞蹈学院。从前我觉得这再好不过，我们可以一起去北京，我会找合适的时机向他表白，我们会像双方父母期望的那样结婚生子，成为真正的神仙眷侣。我们的未来就摊开摆在我们面前，只要稍微努把力就可以抵达。但偏偏这时候，霍飞出现了。和七七一样，霍飞也是学校的风云人物，相貌出众，家世成谜，无数女生对他趋之若鹜，却又不敢做得太显眼。毕竟霍飞脾气不好，乖张暴力，吊儿郎当，谁都不放在眼里。听说这周他又气走了一个英语老师，校长都拿他没办法。可就是这样一个人，成功吸引了七七的目光。我知道他名声不好，大家都怕他，但是上次我被混混堵住，是他救了我哎。他和传闻中一点都不一样，他真的是个很好的人，面冷心热。七七支着下巴，面若桃花。一说到霍飞，他就眼睛发亮，像是装满了满天繁星，和看到我时一点都不一样。前世我们结婚那天，就连她的闺蜜都哭着让我好好对她，但身为主人公的七七却能一直维持着不浅不淡、恰到好处的笑容，从头到尾她的情绪都没有太大波动。后来我才知道，正因为她不爱我，所以才能像一个局外人似的保持冷静。她真正爱一个人时，就算捂住嘴，爱意也会从眼睛里跑出来。李卓然，你一直不说话是怎么回事？看人不能只看表面吧？你别以为我是在帮霍飞洗白，我说的是事实。七七心里已经有了答案，现在征求我的同意，不过是想拉我下水。如果被他父母发现，就可以顺理成章地说是我让他去的，让我背锅。他从小就是这样，我比他大半岁，向来以哥哥自居，每次他闯祸都是我挺身而出替他背责，他也心安理得地享受我对他的好。但现在我不想这样了。见我不吭声，七七妥协般地说：“好好好，我承认，我想去，你就帮帮我嘛，也不用你做些什么，别跟我爸妈告状就行了。他们问我补得怎么样，你就说很好。”七七猛然凑近我，双手合十，小鹿般的双眼直直看着我，恳求道：“拜托拜托。”他一直知道怎么拿捏我。我正要开口，教室外传来一阵喧闹，同学们议论纷纷：“啊，是霍飞，他怎么来这了？”霍飞就站在门口，身形挺拔，鹤立鸡群。虽同为男人，但看到这张脸时，我还是不得不承认，他是真的很好看，好看到足够让人自惭形秽。霍飞靠着门板，漫不经心地问七七：“说好了没？去不去？”周边的议论声更大了。原来是来找七七的。不对啊，七七今晚不是要和李卓然出去自习吗？你傻呀，霍飞和李卓然你选谁？当然是选霍飞呀，大帅哥哎，无聊，高三不学习搞这种，以后有的后悔。霍飞满脸不耐，扫视众人后往门板上踹了一脚，嘴巴不想要了是吧？所有人顿时噤若寒蝉。七七哀求的目光看向我，我淡声道：“想去就去，我管不着你。”经历过前世种种后，我深知一个道理，放下助人情节，尊重他人命运。七七欢天喜地地蹦起来，甚至还给了我一个拥抱。我就知道卓然哥你对我最好了。同学们爆发惊呼：“嚯！”但七七很快就松开了我，她身上淡淡的香味还萦绕在我的鼻尖。七七性格宁静内敛，是大家公认的高冷女神，可望而不可及，鲜少有这么活泼主动的时候。如果是以前的我，肯定会欣喜若狂，像是受了什么天大的恩赐。但现在我只想继续琢磨卷子上的压轴题。霍飞的神色微妙一变，走到我们中间，不动声色地将我们隔开。那我们走吧。书呆子，你不准跟他父母告状，否则你就死惨了。他顺手摘下我的眼镜丢到桌上，随即撇撇嘴，不戴眼镜更丑了。
和他接触不会有好下场，我也没必要给自己惹麻烦。我重新戴好眼镜，对七七说：“我不会当你的挡箭牌，如果你以后不想找我补课，可以和你爸妈说清楚。”七七胡乱点头应好，从书包里拿出饭盒塞给我：“这2份你都吃了，不准浪费，我妈辛苦做的。七母记着我给七七补课的好，每天给七七送饭时也会给我送1份。”没等我再说什么，七七就奔向霍飞，喊道：“等等我啊！”前世他不顾我的劝阻，还是和霍飞一起出去了。他带他逃课，让他本就不出众的成绩一跌再跌。七母向我询问原因，我实在看不过眼，全盘托出。欺负七母震怒，把七七送到专门的文化补习学校，严加看管。高考前，他们相约私奔，七七被七母拦住，没能赴约。而在那晚，霍飞死于意外。七七闹着殉情，七家实在没办法，卖了房子陪七七出国读书。6年后再见，他已经是小有名气的舞蹈家，美丽优雅，一颦一笑都令人神往。聊到从前，他还会笑着说：“是我那时候太年轻了，不懂事，你都是为了我好。”我们在父母的撮合下相知相爱，结婚生子。直到一辆大货车驶来，我几乎是出于本能的将他和女儿推开。但当我被抬上救护车时，七七凑到我耳边说：“女儿不是你的，每次你出差，我都会带男人回家。我从没爱过你，和你结婚只是为了报复你。你知道我这些年怎么过的吗？”我一想到他就心痛得快要死掉。为了救别人的女儿搭上性命，黎卓然，你活该，你害死了我这辈子最爱的男人，这就是报应。在他怨恨的目光中，我咽下了最后一口气。不仅如此，前世为了拯救他，我给自己惹上了麻烦。霍飞3天2头带人来清北班堵我，在我的桌子和卷子上写告密狗，让我从他的裤裆底下爬过去。我不肯，他就把我摁在讲台上狂揍。我试过反击，但他身边混混太多，我只会被变本加厉的欺负，直到老师来，闹剧才能短暂收场。这种事情层出不穷。那时候我还只是一个青春期的孩子，心思敏感，经历的太少，我的学习受了很大的影响。霍飞的死亡消息传出后，七七更是把所有的错都怪在我头上。我在愧疚、痛苦和惶惶不安中，结束了我这辈子最重要的一场考试。高考成绩出来，我第一次调出全校30名开外，上了一个普普通通的末流985，这一直是我心中的遗憾。而这一次，我一定要上北大。上天给我重启人生的机会，那我一定会全力以赴。再次见到七七是在体育馆的楼道里，我刚好体育课下课，被老师使唤去放体育器材。七七穿着件廉价的皮衣外套，耳朵上戴了一排金属耳夹，脸上画着夸张的烟熏妆。我已经很久没看到过他了。艺术班和清北班隔了2层楼，如果他不来找我，一般情况下我们是遇不到的。而且我最近忙着学习，实在没兴趣听那些真真假假的八卦。看到我，七七姿势熟练地将烟送进嘴里，吞云吐雾，这样子简直和街边的女混混没什么区别。我怎么忘了，他一直觉得这很酷。欺负七母就这一个独女，管得很严。七七从小就是乖乖女，但有时候她听到楼下飙车党发出的声响，会伸出脑袋往下看，在由衷地赞叹一句：“真酷，这才是青春的样子。”她的内心深处一直藏着一个叛逆的自己。而霍飞的出现，就像一小块钠丢进了平静的纯净水里，燃爆发光。这剧烈的反应搅乱了他的心绪，让他不再压抑那个真实的自己。看到这群混混打扮的学生，我身旁的班长明显一愣，往我身后缩了缩。关于数学竞赛题的对话戛然而止。我安抚似的看他一眼，说：“班长，你先回班休息吧，东西不是很多，我自己可以搬回器材室。”班长感激地看着我，又看了眼来者不善的混混们，犹豫一瞬后，还是说：“没事，我们还是一起吧。”七七不耐烦地啧了一声。他身后的混混连忙说：“没看到我们嫂子有话想跟他说吗？”识相的就赶紧滚。七七勾了勾唇，似乎对这种话很是受用。我对班长说：“没关系，班长你先走吧，那道竞赛题我晚自习之前解出来给你。”等班长走后，七七挑眉问我：“黎卓然，听说你最近和一个女孩子走得很近，就是她吧？”上周换了次座位，班长成了我的同桌。他是以最后1名的成绩进的我们班，虽然基础差点，但很勤奋。上天总是会对勤奋的人另眼相待。我的成绩比他好点，所以他常常会问我问题，有时候连在食堂遇到都会凑上来求我解答。但这种事情我没必要和七七交代，所以我说和你没关系，让你的朋友们让让，我赶着回去上课。七七有些抱怨似的说：“怎么和我没关系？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你谈恋爱了，怎么能不告诉我？”不是我说，你们班长就是个小肥妞，你和他在一起了，以后带他出去都丢人，真不知道你看上他什么了。他皱着鼻子，一脸很嫌弃的模样。当然，如果你找个我这么漂亮的女朋友，我当然不会阻止你。
他朝我吐了口眼圈，笑容轻佻。我一时不察，被呛得厉害，弯着腰咳嗽，咳出了大片眼泪。我有哮喘，吸到这种刺激性的味道很容易发作。七七明明知道，却还是这样做了。他和那些混混一起哈哈大笑。我突然意识到，其实七七一直都知道我喜欢他，所以潜意识他才会以此为武器对我进行报复。亏我以为他是真的爱上了我，发现了我的好，我错得离谱。我缓了好一会儿才说，班长他很好很聪明，外貌并不是评判一个人的唯一标准。我和他就是普通同学，不是所有人的青春都只有恋爱这档子事的。我的话毫不客气。七七脸色一变，丢了烟头。黎卓然，你真无聊。他一脚踹翻放着器材的塑料桶，羽毛球滚落了一地。大概是觉得还不解气，他又踩着羽毛球从我身边走过。混混们也学着他的动作照做。我站在原地，看着地上那些被踩扁了的羽毛球，有些怅然。我以前到底是爱上了什么样的一个人啊？高三的日子总是过得很快，马上就要一模了。很快，我就可以检验我这段时间努力的成果了。我争分夺秒的吃完晚餐，刚从食堂走出没多远，就遇到了七七。他拽着我的手臂，你果然在这里，黎卓然，帮我。我下意识就想挣开他，他却抱得更紧。马上就要考试了，我什么都没学，如果考得不好我就惨了，我妈肯定会送我去封闭的补习班学校，那我还怎么和霍飞见面啊？没有他我会死的。卓然哥哥，你就帮帮我吧，把你的笔记给我，我保证我一定会好好学的。又是这副楚楚可怜的样子。他好像吃准了我不会拒绝他。我直说，你不是不用我补课了吗？所以这段时间我没记什么笔记，这是真的。我把要点都记在了脑子里，刷题的时候就在不断巩固，没必要再浪费时间写笔记。更何况我写给自己的笔记都是极简的，跳步骤，他不一定看得懂。七七脸上闪过欣喜，没关系，只要你肯帮我就行。笔记我急着要，你今天熬夜整理出来，一个通宵应该够了。明天就给我，知道了吗？不然时间不够，我怕我背不完。来找我之前，他就想好了要怎样利用我。我摇头，我帮不了你。通宵的话，我这周都会没精神，会影响我考试的状态。像是没想到我会拒绝，七七皱着好看的眉眼，声音也不自觉地变得尖利起来。怎么熬不了夜？你答应给我补课的时候，不也是熬夜帮我整理的笔记吗？怎么现在就不行了？他一副理所应当的模样，好像我就应该听他的使唤，就应该对他无底线纵容。我把话挑明了说，那是以前你还想学习，现在的你，我不想浪费时间。七七恼怒地瞪着我，指着我的鼻子，破口大骂：好，你会读个破书了不起啊？我告诉你，没几个成绩好的当老板，你他妈情商这么低，还想出人头地，做梦去吧，他根本伤害不到我。有什么能比他前世说的那些话更伤人呢？狠话放出来了，但他离开时却故意放慢了脚步。他在等我追上他，等我主动求和，等我说我愿意帮他整理笔记。和以前很多次那样，我真的喊住他了。七七转过头来，双手环胸，一脸胜券在握的神情。我继续说，哦对，你还没告诉你爸妈补课取消的事情吧？你不说的话，那我来说了。但是我不擅长撒谎，如果他们问我原因，我很有可能会说漏嘴。听到我的话，七七脸色铁青，妈的，黎卓然，你给我记着，这样的目光像是恨不得杀了我。但我不在意了，他和前途，我选后者。我早该醒悟的。晚自习结束，我刚出校门，就听到一阵摩托车的轰鸣声。霍飞载着七七稳稳地停在我面前，刚好堵住我的去路。跟在他们后面的还有一群五颜六色的小混混。我问，有事吗？霍飞瞥我一眼，也不答话。刚从口袋里掏出烟盒，立马就有混混凑过来给他点火。他慢悠悠地吐了口烟，扬着下巴，你惹我女朋友生气了？四眼田街，你胆子挺大的呀。七七搂着他的腰，得意洋洋，黎卓然，你说对不起。还有，这几天都通宵给我补课，我就让我男朋友不追究了。真是狮子大开口。我从没想过他能这么不要脸，或许他从来就是这样，只不过是我的喜欢给他镀上了一层闪闪发亮的金光。我悠悠叹了口气，我不想惹事，可是七七，你的事我一直守口如瓶，如果我告诉了你爸妈，你还能这么潇洒吗？七七脸上的笑僵住了。我继续说，你爸妈有多宝贝你，你也是知道的。如果被他们发现你在学校里当混混谈恋爱，你以后还能出门吗？霍飞满脸不屑，知道了又怎么样？大不了我上门拜访丈人和丈母娘，有我这么优秀的女婿，他们就偷着乐吧。好自信的发言。七七用烟盒砸我，恼羞成怒，你真以为我稀罕你的笔记啊？书呆子我自己有办法，你等着瞧吧。老公，我们走。霍飞隔空给我比了个拳头，然后带着一群人浩浩荡荡的离开。这晚七母给我打来电话，小然，谢谢你这段时间帮七七补课，你成绩好，
马上高考了，是要多花些时间在自己身上的。七七一定没说我的好话，无非就是我忙着自己学，懒得管他了。明明是他不想学，却把过错全都推到我身上。但是无所谓了，既然这样，以后发生什么事，他爸妈也怪不到我头上。他的事情彻底和我没关系了。一模很快结束，学校难得放了半天假，我在家睡了一觉，吃完晚饭后就赶去上晚自习。刚进教室就听到有人说：“你们听说了吗？七七和霍飞作弊被抓了，学校要叫家长。原来这就是七七口中的自有办法。”结果你们猜怎么着？七七竟然给年级主任下跪，让他别告诉家长霍飞嫌他丢人，自己踹门走了。然后呢？然后啊，年级主任竟然真的不追究了。我靠，这也行？毕竟人家那么漂亮，身材又好，还哭得那么梨花带雨，谁遭得住啊？年级主任也是一个正常男人啊。我实在听不下去了，积点口德吧。那男同学嗤笑一声，人家都不喜欢你，你还护着他干什么？李卓然，你舔狗当多了，觉得自己挺深情是吧？他说话很冲，惹得周围笑声一片。我没有要护着谁，就事论事而已。虽然现代社会包容度高，但你也不能张嘴就拉吧。他这人平时就喜欢哗众取宠，被我一对，顿时破大防。李卓然，你是不是找打？君子动口不动手，骂不过就打，你挺小人的呀。在职场混了好几年，论阴阳怪气，这些高中生没一个比得过我。这时候班长突然大喊：“成绩出来了！”顿时所有人一哄而散，全都围到班长身边，挤得水泄不通。班长无奈：“都让，我先把成绩单贴好，你们自己看。”我也很想看，但实在挤不进去，不如背会儿单词，等他们都看完了我再去。班长走到我旁边，递来一张纸条，纸条上赫然就是我的成绩。我帮你抄下来了，举手之劳。李卓然，你挺不错呀，年级第9，年级第9。要知道我前世最好的成绩也不过是第11名。果然，只要心无旁骛地向前冲，就一定会有回报。我伸了个长长的懒腰，又继续伏案疾书。半个学期很快结束，时间像是背上了发条，快得让我有些猝不及防。我爸翻着成绩单，感叹：“年级第6，不错呀，儿子。要是保持这种成绩，上个 C9 肯定不成问题。”我点点头，我会继续努力的。我的目标是北大，还需要再加把劲。我妈说，可惜了七家那丫头，刚诊断出抑郁症，根本对学习提不起兴趣，成绩掉得很厉害。她爸妈正愁要不要让她缓缓，等明年再考。抑郁症，她真会给自己找借口。我说明年再考，那今年北5的校考成绩就作废了。七七从小就学跳舞，无数个日夜，无数道淤青，无数次流着眼泪也要在练舞室死磕。她从小就以北舞为目标，立志要考上这所舞蹈顶尖学府。16岁那个蝉鸣热烈的盛夏，我们约好一起去北京，去最繁华的城市，去看遍世界最美丽的风景。但是很遗憾，那天永远不会到来了。我还是会努力飞往一个更大更广阔的天地。至于他，我管不着。我妈叹气：“是啊，谁也不知道明年情况怎么样，还能不能考上。小然，你和七七不是最好吗？你七阿姨让你多和她聊聊，帮她缓解一下压力。”我径直拒绝：“我帮不了，我不会再插手她的因果。人生的苦，她自己去尝吧。我不想和七七搭上关系，但挡不住她主动来找我。周末趁我爸妈不在，她敲响了我家的门。你不是对我最好吗？卓然哥哥，你就帮帮我吧。”又是熟悉的开场白。他只有遇到困难的时候才会想起我。我神情冷淡，做事要关门，我还有卷子要做，你回去吧。他的手臂却强势地插进门缝里，我拗不过，只好放他进来。刚一落座，他的眼泪就掉了下来。我怀孕了。我拿着水杯的手一抖，玻璃碎了一地。卓然哥哥，我没钱打胎，你也知道的，我爸妈看我很紧，我平时的零花钱都用来买烟了，现在1分钱都拿不出来。你借我几千块钱吧，以后我一定还给你。我实话实说，我也没有。七七拽住我的手臂，泪眼婆娑：“你一定可以想到办法的，你这么聪明。”我摇头，我没办法。他愤而起身，指责我：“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你怎么忍心看我这么痛苦的？我知道了，你是不是恨我选择了他，没选择你？但是卓然哥，感情这种事情没法勉强的，我一直把你当哥哥，我最喜欢的哥哥。”他实在是想多了，我没有那么小气，我只是太清楚帮他的后果。我问：“你怀孕的事情，霍飞知道吗？”七七烦躁地揉了揉头发，他不知道，他有什么资格知道？我对他这么好，我把我最重要的东西都给了他，他竟然要和我分手，我要让他后悔，我要让他知道，是他亲手害死了他自己的孩子。我有点无语，少看点没营养的小说。他不会后悔。如果我是你，我会寻求父母的帮助。
七七狠狠瞪我一眼，我就知道你没安好心让我爸妈知道了，我不得被打死以后，我和霍飞还怎么好好在一起？你不帮我，我就自己想办法。黎卓然，我算是看清楚了，你就是个见死不救的。亏我们还在一起玩了10多年，那10多年我就当喂狗了。说完，他就头也不回的离开。砰的一声巨响，门被他重重关上。他甚至都没再给我开口劝他的机会。算了，叫不醒装睡的人。后来的事情，我是从我妈口中听到的。医院打来电话时，七母刚好在和我妈逛街。七七在小诊所流产时出了大事故，小诊所还算有良心，马上打了120，但是情况严重，最后医生只能切除她的子宫。七母接到电话时，整个人都站不稳了。手术室外，她哭天抢地，我们七七一直很乖的，怎么会发生这种事情啊？七父向我询问相关情况，我默了一会儿，答：不好意思，叔叔，我最近都在忙着学习，已经很久没和七七见过面了。你也知道的，我们俩的班隔得远，发生了这么大的事情，我再不去看望七七，显得太不近人情。等她的情况稳定后，我在一个休息日去了医院，刚走到病房门口，就听到七七问：霍飞知道我在医院吗？不，他肯定不知道，他知道的话不会不来的。七母无声哭泣，七父砸了手机，大骂：都这样了，你还想着他，你脑子里到底装的什么？七七看着天花板，面色苍白，没答话。我放下手里的虫草和果篮，对他们说：叔叔阿姨，我来劝劝他，你们先去吃饭吧。七父七母刚走，病房里的平静就被撕破。七七情绪激动，想用枕头丢我，还没丢出枕头，他就因为动作幅度太大而疼得眼泪狂飙。缓了好一会儿，七七才愤愤地说：我才不要你来看我现在我这样，你满意了吧？要不是你见死不救，我会这样吗？黎卓然，全是你的错，我给他削了个苹果，他接了，然后当着我的面将苹果丢出窗外。我也不恼，这都是些小孩子的把戏，我没有看人笑话的习惯。我告诉过你的，让你早点和你爸妈说，但是你没采纳我的建议。现在你这样算是咎由自取。霍飞已经和另一个舞蹈生在一起了，是你的朋友，他们整天出双入对，这件事全校都知道。七七咬牙切齿，这个不要脸的贱人连朋友的男人都抢。我没忍住，叹了口气。他却嚷嚷着，我就是和霍飞吵了一架，他才故意气我，他不会喜欢别人的，就做了一场小手术而已。你别觉得我可怜青春就是用来挥霍的，我才不后悔。你可怜可怜你自己吧，整天学习也没看到你过得比我快乐。他的语气这样坚决，可我怎么好像从他眼里看到了泪光。我很快就把这件事抛诸脑后，继续投身于学习中。七七有关爱他心疼他的父母，轮不到我来操心。就连我妈都很诧异，你不是最喜欢七七了吗？怎么发生了这么大的事情，你却像个没事人，都没怎么去医院看他。原来我的心思这么明显。我的确感到唏嘘，但他已经18了，该为自己的选择负责。我为他伤心也改变不了什么。命运的走向其实就藏在我们的一次次选择之间，但是每一次七七都选错了。更可惜的是，他没有悬崖勒马，而是选择一错再错。现在这样怪不了任何人。我妈这才松了口气，我还怕你一时冲动把你自己搭进去。现在看来，你比我想象中要清醒得多。前世有过，但这一世不可能再发生了。我妈叹息，也是奇了怪了，多好一孩子啊，怎么会变成了这样呢？1个月后，七七出院了。我出门倒垃圾时，正好遇到霍飞在他家门口叫骂：谁稀罕啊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他成了个不下蛋的母鸡。我告诉你们，就算你们逼我娶了她，我还是会找别人给我生孩子，告我，也不看看到底是谁送上门让我睡她是你女儿。这件事发生后，七府去学校闹了一场，霍飞终于被学校开除，真成了个无所事事的混混，也算是得偿所愿了。他看到我，笑着说：四眼田鸡，你就住对门啊，要不你把她娶了呗，以后来往也方便。他凑到我耳边，不娶也没事，反正他怀不了，不用负责，像我这样玩腻了就丢。我终于还是没忍住，挥出了拳头。霍飞啐了一口：妈的，老子好心好意教你占便宜，你还敢打我？他常年打架，拳头又快又狠。我很快就被打倒在地。霍飞边打边骂：谁他妈不知道你那点小心思啊，喜欢七七就上啊，现在装什么好人？我正要拿垃圾袋里的酒瓶砸他时，七家传来一声声惊呼：七母晕倒了。他的身体本来就不好，这段时间操劳的太多，被霍飞遗弃，直接进了医院。一阵兵荒马乱，等我再回过神来时，霍飞已经不见了。他怕担责，所幸七母没什么大碍。后来我听说，这天晚上霍飞飙车回去时发生了车祸，等到救护车赶到时，人都断气了。他的死相很凄惨，面目全非。我知道早晚有这么一天。七七哭得撕心裂肺，闹着要见霍飞最后一面。
欺负妻母锁了房门，不让他出去。七七却趁夜爬出窗户，没踩稳，从2楼摔下。这一折腾，他就伤没好，又摔伤了腿，算是彻底住在了医院。等高考结束，我才得知七家搬走了，而我如愿上了北大。再见到七七，已经是10年后，我去到另外一个城市出差。每次出差，我都会给妻子带礼物，这次也不例外。刚出商场，就听到有人大骂：“你对得起我吗？”为了还房贷车贷，我恨不得1块钱掰成2半花。我已经1年没买过新衣新鞋了，结果你攒钱给小三买包2万，那是2万啊！女人声嘶力竭，引得不少人驻足观看。我好奇地往旁边看了一眼，竟然觉得有些眼熟，是七七。我差点认不出她来。她穿着宽大的白 T 恤和牛仔裤，身材稍显臃肿，头发凌乱，不修边幅。她对着矮胖男人声声质问：“你怎么对得起我？我为了这个家，为了你付出了这么多，结果你在外面养小三。”在我的记忆里，七七从来没有这么狼狈过，更别说当街骂人。前一世她是舞蹈家，从来都是优雅美丽的。和我结婚后，我的工资虽然算不上太高，但她想要的我都会买来送给她。她甚至从来没做过家务，就因为我心疼。那时候我总觉得，我娶她回来是让她幸福快乐的，不应该让她整日为这种琐事操劳。哪里晓得她会那样对我呢？面对七七的控诉，男人死死护住她身后的女人：“你话别说这么难听，她不是小三，她是我孩子的妈。”女人的肚子高高隆起，看样子是快临盆了。七七一下就炸毛了，飞扑过去，对着男人又打又骂：“你混蛋王琦，你真他妈是个混蛋！你说好要陪我丁克的，丁克你自己没法当妈，不能也让我当不了爸爸，你都是活该！要不是年轻的时候玩得太花，怎么会没子宫？也就我愿意娶你。”男人不顾她的哭闹，护着孕妇上了出租车。七七要去扒门，却被一把推开。他飞快爬起来，脱下鞋子，拼尽全力扔向出租车，大吼：“我们离婚！”这句话好像用掉了他全部的力气。说完，他就跌坐在地，神情呆滞。我捡起他的鞋子，再从口袋里掏出纸巾，一起递到他面前。他抬头说了句谢谢，声音嘶哑。看到我时，他神情一讶，犹豫了一会儿，还是问：“黎卓然？”“是我。”我本来打算找个咖啡厅和他聊聊近况，他却想出去走走。就这样，我们背对着夕阳，在河畔散步。我问他：“你还跳舞吗？”“不跳了，想跳也跳不了了。当年腿伤挺严重的，柴米油盐，劳碌奔波，磨灭了他眼里的光，让他的眼角生出了细纹。分别这么久，我们之间只剩下了生分和沉默。半晌，七七问我：“你怎么样？”我实话实说：“还不错。我有了一份稳定高薪的工作，全款买了套别墅，和妻子从校园走入婚姻，感情和睦，闲暇时会一起出去旅游，看看世界，日子过得惬意，却又不乏挑战。我很满足，一切都是我年少时设想的样子。”七七笑容苦涩：“挺好的。”他的视线移到我手里刚买的包，我笑着解释：“给我妻子买的，她喜欢买包，5颜6色的包，好搭配她那些风格各异的衣服。”他低喃，看着比我老公给小三买的还要贵。我没说话。落井下石实在不符合我的涵养，说出来不怕你笑话。我以为我的未来会一帆风顺，我会嫁给我爱的人，有我热爱的事业，我也会买好多的包和衣服，每天都打扮得漂漂亮亮的出门。但一眨眼到了现在，回想这些年，好像在18岁以后，我的人生就急转直下了。这些年我一直在被命运推着走，嫁了个一般般的人，过着平淡的生活。慢慢的，我变成了我以前最讨厌的样子。怎么就成了这样呢？说这些话时，他的声音很轻很轻，不知道是说给我听，还是说给他自己。河边的微风吹散了他的叹息。我想到史铁生的一段话，组织了一下语言，道：有个漂亮的姑娘在路上捡到了把枪，那时候她年纪还小，无知无畏，对准前方开了枪。等到她30岁，生活磨平了她的棱角，她走在某个街头，突然听到身后隐隐约约的风声，她转过头，18岁射出的那颗子弹正中眉心。七七陷入了久久的沉默。我想她听懂了。我看了眼表，不早了，我得去赶飞机了，还有人在等着我回家。上车前，我听到背后传来的声音哽咽：“我后悔了，黎卓然，我真的后悔了。”我借着后视镜往回看，七七还站在原地一动不动，头顶暗淡的灯光笼罩了他，在地上投射出一道灰败的黑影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他终于蹲下来，捂住脸，失声痛哭。人生啊，就是一道道选择题。很不幸的是，在那道左右命运的选择题前，他选错了。如果七七遇到18岁的自己，会说些什么呢？我想，大概会是：你正处于最好的时候，所以请你一定要好好学习，书写属于自己的灿烂人生。